妈想要特别待遇，医师大呼看诊不简单。特别待遇又不肯给护理师换药，院方就指定我，不好意思，我先生今天有点累，帮我们睡完的时候再 call 你。某县杂事首长的秘书的妈妈，我们 VIP 呢，你凭什么要来跟我收药，把他的药物拿来丢在我身上？哇塞！去就医的时候，该院的主任可能没有好好的检查，科主任就马上换掉，变成新 VIP 啊！今天晚间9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